记者蔡文居台南报道，台南公园最近接连来了几只罕见的稀有野鸟过境停留，包括黄眉黄翁、乌翁等难得一见的野鸟，吸引鸟友及摄影爱好者疯狂追逐。鸟友黄永峰表示，台南公园有树林，也有小溪及昆虫，每年候鸟过境期间都有一些奇怪的鸟儿停留作为中继站，补充体力。最近这些平时不易看到的野鸟纷纷见踪，也让台南公园的生态多样性变得更热闹。黄永峰表示，黄眉黄翁、乌翁都是属于翁亚科的野鸟，它们主要栖息于树林区，通常单独活动，体型较小，约只有14公分左右。它们非常善于捕食飞行的昆虫，其特点是捕食后还会再飞回原处，在台湾属于稀有的过境鸟，平常难得一见。他说，黄眉黄翁羽色十分漂亮，上个月底造访台南公园，停留几天后离去。他几乎每年都会出现，但通常都只是短暂停留。乌翁则在前天就有人发现在台南公园市立图书馆后方的树林停留，因非常稀有，这2天吸引鸟友及摄影朋友守候拍摄。另外，台南公园目前也有一只吉北柳莺，不过鹰亚科的鸟儿都十分类似，羽色也较为朴素，不像黄眉黄翁、乌翁受到较多人的关注。